苦鳳梨聯，由羅秋紅小姐、楊英小姐為我們演出的。這個故事是講述月蟬是一隻鬼魂，她和她的愛人李郎在一個寺廟裡相會的故事。掌聲有請兩位。
一般上一仙影，多神罗行念，莫非鸟来雨天？天使执勤马言，将我睡眠，哭啊笑也不变，口已难言，撩乱。
你人啊
泪涌月泉，肝肠加夜水断，自怨疏狂无怨念，思空切切思故念，业未创时家未见，叹一句书生无力无生无可恋，愿闯黄泉，地府阴司下未倦。
两情无情，共叹我受伤天天人望物化，只叹今宵一宿恨受着。